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我把肉片上浆的这个步骤详细的和朋友们分享一下。我们平常炒肉切片切丝，推荐大家选用前腿肉或者梅花肉，这两个部位通常带着少许的脂肪夹层，会比外里脊做出来的更具口感。切之前冲洗干净就可以了。猪肉和牛肉的切法几乎是一样的，横的肉的纹路切，稍微斜一点，切断肉的纤维，这样才好嚼。准备葱白和姜片，再加点水，用料理机打成葱姜汁，就用这个代替料酒和清水给肉片补水去腥。如果没有料理机，把葱姜拍碎，然后在清水中挤出葱姜汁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下面就给肉片码位上浆，加入盐、胡椒粉，如果想要颜色深点，还可以加点老抽上色。接着加入葱姜水，一斤肉加入三两水，但不要一次性全加进去，每加一次充分的抓匀，让肉片把水分和调料都吸收进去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手法，是一个抓捏的动作，这样能够更好的让盐分和肉产生反应，分泌出肉的胶质。水分吸干了，打出了肉浆，现在的肉已经很粘手了，再次加水抓匀，让肉片吸足水分，更加的饱满。抓好的肉片容器中是看不到积水的，而且四周还挂了肉浆，肉片非常的粘手。下面直接加入淀粉，蛋清就不用放了，现在的肉片已经很嫩了，而且家里面做菜放了蛋清，剩下的蛋黄多半也是用不上，浪费了。淀粉最好用红薯淀粉，没有的话用玉米淀粉和土豆淀粉也可以。没有加蛋清，就用葱姜水把淀粉再稀释一下，拌匀就可以了。最后倒点油，简单的再拌一下，肉片就浆好了。不急的用的话，放到冰箱里面冷藏一会，效果更佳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可以酱猪肉、鸡肉、牛肉。浆好的肉片可以用来炒，也可以用来水煮，都不会脱浆，而且肉片非常的鲜嫩。下面就把肉片炒一半，另一半再水煮，给大家看一看效果。最后简单的概括一下，肉中的蛋白质遇到盐，快速的抓捏让肉出浆，出了浆的肉才能把水分锁住不流失。知道这个原理之后，相信朋友们再来给肉片上浆，应该就会很容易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